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哲。还记得几个月前我接到来自新亚硕的邀请，介绍两台由他们搭配好的主机吗？上次都是采用 AMD Ryzen 这平台的处理器，但今天我们要转移到另一个阵营去啦。没错，今天的主题也是要来开箱另一台同样由新亚组好的电竞桌机组合啦。按照往例，先给各位看几眼吧。对，这就不像上次那样一口气开箱两台啦。不过以这台的规格而言，我相信是能满足许多电竞玩家的需求的。直接来看这次的各种硬体规格有哪些吧。所以在这之前，先把整台电脑给搬上来吧。这卡是来自 Montek 君主的 L903 Max， 不仅是全侧透的 ARGB 款式，还是我喜欢的白帅帅风格。果然厂商懂我。整体外观也是走一个比较简约的设计，但还是用上了一些几何元素、画龙点睛。那也不要看这卡机壳好像不怎么大，它也是能装进 EATX 大小的主机版的，塞进4090显卡也不是问题，扩充性很棒。接着看到机壳的正面，这一面是整块的网状滤板，采用了磁吸式的设计，脏了只要拆下来即可水洗。那虽然还没开机时可能看不太出来，但它的正面是直接附有3个 ARGB 的140毫米风扇的哦，也还有附上第四颗风扇位于机身背后，就是一个叫你不需要再额外多买风扇的意思啦。接着看到它的 I/O 面板位于机壳上方右侧的位置，有电源键、 reset 键，还有让你可以直接控制灯光的 LED 按钮。接孔的话配有两个全尺寸 USB 3.0， 一个 Type-C， 还有35毫米分离式的耳机麦克风接孔。上面的排风滤网也跟前面的一样走磁吸，都能直接拔下来水洗。那右侧板内部的整机空间其实也蛮足够，重点是你看这个线，新亚都帮你收纳的妥妥的，不仅看起来舒服，往后更换零件也方便啊。接着让我们进到机壳内看看。首先主机板搭配了华硕的 Tough Gaming B760 Plus Wi-Fi， 这张板子跟之前介绍过的那张大同小异，就连外观也长得有那么一点像，走的都是粗犷风格，灰黑色系加上橘黄色图案的点缀。最大的不同就是它采用了 Intel 的 B760 晶片组，然后尺寸则是中等身材的 ATX。至于扩充性，基本上该有的也都有，像是 WiFi 6、PCIe 5.0 的扩充槽以及 DDR5 的记忆体模组。M.2 的接口则位于这个盖板下方，规格都是 PCIe 4.0x4， 有三组插槽。至于后面板这边给的接口也来简单看一下，有一个 USB Type-C， 速度可以达到 20Gbps。再来，其中一个全尺寸 USB 是 3.2Gen2 的规格，另外三个是 3.2Gen1， 也就是 USB 3.0， 然后再一个 USB 2.0。以太网路孔是 2.5Gbps 的速度，也可以看到 WiFi 6的接孔坐落在这边。至于这台主机的处理器，现在看不到啦，不过它是选用了 Intel 的 Core i5-13600K， 如果是电竞取向的话，这处理器算蛮够用的了。架构上为14核心20执行序，采用了6个 P Core 以及8个 E Core 的配置，其中这个 P Core 效能核心的基础时码有 3.5GHz。预设最高频率则是 5.1GHz， 不过毕竟新亚他们配的是 B760 主机板嘛，所以要让这颗 13600K 进一步超频是没办法的。那处理器的散热方案选用的也是来自 Montek 的塔扇，型号叫做 Metal DT24 ARGB 豪华版，整体也是走黑色系的风格，外形方方正正的。那除了这一大块都是散热片之外，也拥有6根高效导热铜管，上盖还是全铝金属的设计，加速导热效率。这圈的四周也有 ARGB 的灯，刚刚各位有看到吗？亮起来后还蛮有感觉的。那也不用担心它的体积会挡到机体的安装啦，可以看到它风扇散热片的位置是有加高的，但如果你的机体散热片太大的话，那还是要注意会不会卡到。欸，既然都讲到机体了，就来看看新亚配了什么好料给我们。它是来自实权的 T-Create Expert DDR5-7200 黑色款，本体采用低调的黑色铝金属外壳，不会发光，但顾名思义，它最高可以达到 7200MHz 的时脉啊，而且这边一条就有 24GB 的容量了，总共插两条合起来就是 48GB 的记忆体空间，这容量玩游戏绝对没问题啊，甚至影音创作都有余裕了。至于硬碟藏在主机板的散热盖板里，采用的是美光的 Crucial P5 Plus ETB M.2 SSD， 配上主机板也支援的 PCIe 4.0 规格，读写速度是不用担心的。接着看到显示卡这里，用上了华硕的 Tough RTX 4070 O12G Gaming， 对，就跟之前介绍过那台小七用的一样。外观主要是黑色的，跟主机板同款设计语言，相当方正粗犷，跟主机板搭配起来就很有一体性，就算你打游戏舒服，看着电脑内部也舒服啦。而最后来看看这些撑起一体功耗的电工吧。厂牌同样是 Montek， 型号为 Century G5750W ATX 3.0， 对， 750W 的输出，转换率也有透过金牌认证，也采用了方便的全模组化设计。此外从名字能看出它有符合最新的 ATX 3.0 规范，对于这些新一体的相容性是没问题的。 OK， 那主机部分就介绍到这边，但除了这个之外还有一个东西要介绍给大家啊，同样来自 Montek， 但这个外形真的是值得再让我多讲几句啊。它的名称叫做 M-Key，这把的颜色官方称作自由之城，是以大阪城的印象下去做的配色，而且这把键盘也还是有全区 RGB 背光的，共有18段光效，可以随时切换，
另外它采用的是这种圆润的球形键帽，看起来很舒服。按键则是标准配置的 100%104 键设计。他们也有另外推出不含数字键的 TKL 版本。那么轴体部分，这把是 Gateron G Pro 2.0 的黄轴，他们还有红轴跟茶轴可以选。这个轴体也都是支援日插拔的，有需要的话都可以进行更换。然后还没讲完，这是介绍 Intel 处理器的电脑吗？那些 Intel 那里也正好举办着 Gamer Days 这个活动，有很多产品的优惠以及各种好康的抽奖。Intel 他们甚至还送了我一卡公司包，至于里面到底放了什么东西，各位就关注我的粉专吧，到时候我会放一串图文上去带大家一起看看。那么这边就放到这次套装器的所有硬体规格吧。如果你的需求就是轻重度创作，然后放假追剧玩游戏，那以上的硬体清单跟规格就很值得给你们参考啦。其他详细资讯我也放在底下资讯栏，有兴趣的各位可以点进去看看。再次感谢新亚数位的邀请，简短的开箱介绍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啦。接下来还有更多电脑硬体相关的题材也正在准备中了，有兴趣的就追踪起来吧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